不只有阳光笑容，王上杰挑战喜怒哀乐。我是王上杰，很高兴今天来到新登场。乐团出身的王上杰以温暖的歌声征服了许多乐迷。去年底他推出了筹备六年之久的个人专辑。我难过的是明明知道不可以，却又忍不住喜欢你。因为 MV 演出而爱上表演的他，据说要来给我们演技大考验啦。哇哦，成功了耶！是想到什么这么催泪呀？没有，刚刚是在想我的家人，他们一方面很支持我做这件事情，但一方面又很担心，觉得怕我吃不饱。眼泪看起来对你是小 case， 那我再来出个难题给你吧。对，你做喜怒哀乐一次做完。喜怒哀乐，嗯，好。怒哀乐，好，再来哦，悲中带喜，喜中带怒。我也表情要抽蓄了。哀中带乐。那跟悲中带乐不是一样吗？好了好了，不整你了，还是先做好你的阳光笑脸男孩吧。